等等，他这上面怎么有把剪刀和蛋蛋？难道他是想把这个大橘猫给淹了吗？刷到这条视频的朋友，我要祝你6一儿童节快乐啊！那在这个时间呢，我们来看一下 AI 猫咪动画视频。为什么？因为看的人多，而且它的内容超级有意思。我们来看看吧。这是一只大橘猫，好家伙，一言不合把这只小灰奶猫扔到了这个海里面。原来这个大橘猫和这只狐狸好上了。哎，它还活着。他们还求婚了。看来这个大橘猫就是个渣男。杀回来了啊！好家伙，回去吧啊！等等，他这上面怎么有把剪刀和蛋蛋？难道他是想把这个大橘猫给淹了吗？哈哈，剪掉。更有趣的是，这个医生还是一名老虎。这大橘猫醒来之后，麦当，是不是超级的有意思啊？他们的生活跟我们人类差不多了。我们再来看第二个，这一次呢是一只小白猫。小白猫呢，它不幸的掉落到了水里面，而且是自己掉落到水里的。它拿了个扔了个游泳圈给它。哦呦，鲨鱼来了！好家伙，男主出现了。他在鲨鱼口中把这个小白猫救下了。好家伙，独手撕鲨鱼，哈哈！等等，这个大力包他双手把这个鲨鱼的脖子给勒住了。哥们，你是想在水里面把这个鲨鱼淹死吗？好，救援队赶到了。哎，怎么又是个黑豹了？大白猫还活着的。这个大力猫徒手把这个鲨鱼给拎上来了。此刻大力猫英雄救美成功，而这个小白猫呢，它无以回报以身相许。两个人好了，我们来看第三个。这又是这个猫咪遇见了一个很瘦的狮子，这个狮子很伤心。Let's go。这是来到健身馆准备锻炼了吗？等等，这是小白猫怎么也在这里啊 ？Sorry， 还 sorry。那个黑豹好家伙，真励志！肌肉出现了。等等，我盲猜一下，这个黑豹跟这小白猫是要结婚吗？狮子出现了，狮子先生拿着这个玫瑰花，干嘛？他要跟这个黑豹表白，黑豹还不好意思了。等等，这声音怎么听起来狮子母豹啊？这剧情也没谁了。黑豹怀孕了，还生出了一只小黑豹。My God！ 我以为这头狮子励志健身会走向复出之路没想到居然最后是跟这个黑豹在一起，而且还生了只小黑豹。这都是些什么神仙剧情啊！我都无力吐槽了。